严惩终身禁赛，山东泰山球员殴打少数民族女生，细节曝光令人发指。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的阿三侃球，我是阿三。在视频开始前，辛苦大家长按底下的关注和点赞按钮，让阿三的视频给更多关注山东泰山那些球员打人那些球迷看到，谢谢大家。接下来和大家说一下，那么最近呢，山东泰山的球员成员呢在酒吧打人事件的一个发酵。那么我们也知道，目前中超联赛是刚刚已经结束，并且在最近的话也是大家呢处于一个休息的一个情况当中。而我们也值得注意的是，那么就在这个休息期间呢，有些球员品行不端呢，却在这个过程当中发生了一个打人事件，并且事件是相当恶劣的，真的让很多球迷相当生气，也对于这些球员是相当失望的。就在最近，那么根据媒体的报道，我们可以看到呢，山东泰山这边的球员成员呢，在最近的一个晚上，因为喝酒发酒疯呢，也在酒吧呢去殴打这个少数民族的女生，并且呢也是打得相当疯狂。而从目前的一个情况来看，这个事情曝光之后呢，山东泰山这边俱乐部呢也是出了一个回应，并且会表示说，根据警方到时候调查的一些细节进展呢，到时候再考虑做出进一步的一个处罚。意思也就是说，现在这个事情呢还不是正式明朗，并且很多打人的细节呢还没有正式去出来，所以呢山东泰山这边呢也不好进行一些处理和回应。那么目前呢，其实我们可以看到，根据这个被打人的一个姐姐在网上的一个回应呢，并且也是透露了更多打人的细节，我们从中可以看到呢，这一次成员他的所作所为实在是太过分，而且他在施暴的过程当中呢，真的是他们的一些细节令人发指。根据这个少数民族女生她的姐姐在这个最新的一些发文动态，在网上回应的一些事情，我们可以看到其中有很多的一些打人细节，包括可以看到，那么其实在这个打人之后的话，这个成员呢还透露自己就是山东这边的球员，并且也希望用自己的一些威望或者说用自己的影响力呢去压住这个事情。另外一方面的话，他的姐姐还透露说，这次成员打人呢足足是打了两三分钟。那么可以想象一下，一个女生手无寸铁呢，在一个非常弱小的一个情况之下，遭到一帮大老爷们去围殴，并且呢打了长达两分钟，可以想象得到，那么这个过程当中到底会有多伤害别人，到底会造成多大的一个伤害。而且在这个过程当中，那么成员呢似乎是根本就没有意识到自己打人犯了错误，而且呢在打完人之后的话，还强调说想要私了，让对方呢不要报警，让这个被受伤害的一个女生呢想要大事化了，小事化无。所以从这个过程当中啊，其实看得出来，感觉成员呢他真的是有恃无恐，仗着自己是球员的一个身份呢，好像是打人之后的话，想要以为呢能够用钱就能够解决一切，能够让对方呢彻底闭嘴，那么自己呢也能够去泄愤了。但是这个成员他根本就没有想到，现在互联网这么发达，所以呢他以为能够息事宁人，实际上根本不是如此。那么目前呢，不管是这个当事人呢出来爆料，还是他的姐姐进行回应并且报警处理呢，我们都相信这个事情到时候肯定会有进一步水落石出的一个结果。那么到时候如果说做出了这个成员真的是十分过分的殴打这个女生，并且呢也是进行了一个非常残忍的一个施暴过程的话，我相信之后警方啊，包括整个官方都会针对这个成员进行一个严肃的处理。甚至如果说发生了这么恶劣的一个事件，如果能够定性的话，我们也期待中国足协这边呢能够针对这样的一个球员彻底把他呢踢出这个中超联盟，甚至让他严惩终身禁赛。这样一来呢，对于这些球员才算是有一个威慑警示的一个作用，对他们来说才能够在之后呢能够给到其他的一些过分的球员吸取教训的机会。所以接下来我们也期待呢，其实官方能够给出一个正确的解释和一个严密的处理结果。好了，本期的阿三侃球就来到这里，喜欢阿三的记得点赞、关注、评论、分享，我们下期继续开心聊球，拜拜。